我是吉姆。这一锅说是豆花，结果肉比豆花还多，我就非常大气的点了它最贵的那种，反正就65块钱一个人，随便吃。哈少不哈少？这家大小也算个网红店了，所以中午11点半就有人拖着行李箱来排队，结果老板拖拖拉拉的弄到12点才开始让人进去。可以点了不来这会儿？你可以选嘛，看哪一桌是哪一桌。哦，这回我点的是他们的酸汤豆花，就贵州那种。汤底的酸鲜味像是来自米制品发酵加番茄这种组合，我操，好酸，那酸有点爽点了。而且关键是这种酸鲜味会反向压住鸡精、味精那种人工鲜，就让我有点傻分不清楚里面到底加没加了多少这些玩意儿。东西都真材实料的，这薯炸的香香的。他们这65一位最顶火的锅里面肉就真的是翁猛，种类也够多啊，就不一一念了，各位请自己看画面吧。它的蹄花这些都没有冰箱味，就属于是当天现煮的。而且肉可以随便加，这还是蛮对得起这个人均的。但是其中牛肉和蹄花好像是限量不能随便加的，略显小气。有点像富士那种豆花蘸水的变种。蘸料有2种，我其实更推荐水豆豉这个，严重推荐这个水豆豉蘸水，爽。土豆饼也还不错，好吃的，表皮炸的焦脆焦香，中间呢就有点那种嫩和糯的感觉，不知道是不是土豆泥加了糯米粉啥的。好，就这么个还不错的小苍蝇馆子。但是问题来了，这种小苍蝇馆子，你愿意排队1小时以上来吃吗？听说还有一家冒菜要排队2个小时，你会去吃吗？哎，大姐，这个汤可以打包来走的不啦？可以啊，没人比我更挑食。